下就减肥。哇，这个是真的说减就能减。葡萄类这种东西其实是你饿了你就可以吃，而且你不要打成汁吃，你就是直接吃。你是不是要减肥是必须要自己觉得有动力，别人督促你是没有用的，对不对？没有，别人也会督促我，但督促我没有用，我要自己没有用自发性的。我也是，就是早上起来想说，我的天哪，穿衣服的时候扣子扣不上的时候，真的很有挫败感，就觉得我要减肥了。如果工作人员跟你说你太胖了，你要减肥，你会跟他说关你什么事？真的假的？你会对什么人说关你什么事啊？任何的，对我来说吃东西是很愉快的东西。如果我一直吃，然后旁边会说好了，不要吃这么多，你看看你怎么样，我会翻脸的。我会想说关你什么事啊？吃完再说好不好？就是这种。哇，好帅气哦！你是什么时候学会这样，还是你从小就不隐藏情绪？对，我就会直接表态。很霸道？因为你要在乎别人的感受的话，你就会忽略自己的感受。这个世界上只有是你自己最重要的。不是因为没有，如果是你觉得说这个东西是对方这样子让你觉得是有益处还是怎么样的话，你可以听。可是如果会让你觉得不舒服的话，会真的觉得我不喜欢你这样子念的话，就直接说出来。可是当然自己在乎自己是对的，可是你会不会因为这种性格得罪朋友，或者是让别人觉得你很不好相处？这很拽哎。我觉得可能是要相处很长时间。你不会跟陌生人这样，对不对？对，陌生人我就是会这样。谢谢，知道了，谢谢。也是已经写了关你什么事了，对。其实有时候我会觉得我自己很没有礼貌，而且我发现我越变本加厉了，你知道吗？就是以前我会说 OK 好，谢谢，但如果现在我就会这样子，微笑的拒绝，看向别的地方，就是飘走了，就是不回应。这个是会发生在他们干涉到你的时候，对，对吗？干涉到我的时候。今天节目突然有一个什么好友的那个爆料连线，我从来没有干过这种事情，我还有那么权威，而且重点是乔恩的好友，我很好奇，会不会是娜娜？会不会是娜娜？他们俩超好。其实我们俩是不是有见过啊？到底哪一次啊？杰哥演唱会。对啦，那我们俩其实见过哎。对，中间只来了一下下，大概啦15分钟，一下子你就走了。你是不是也在啊？我当然在啦。重点是这一期都快录完了，两个人才想起来。那次没有聊到什么。对，那次的中心是听歌嘛？对啊。我们来看这位朋友到底是谁，来，请看。哎呀，乔恩姐录制《拜托了冰箱》这个节目太适合她了，大家要好好检查一下她的冰箱里面，肯定吃的东西特别多，琳琅满目。因为她这个人对吃这个东西特别讲究，一日之计在于晨，她一天之计在于吃。我跟她之前录过一个节目，基本上那天没吃好，她心情真的会非常不好。艺人的话，有的时候就是如果有情绪的话，多多少少会有所掩饰。乔恩姐这个人太真实了，太挂脸子了。她那天就是早上没吃的特别好，所以基本上我能感受到她那天的心情真的很差。正常来说，大家好，我是陈乔恩。她没吃好的话，大家好，陈乔恩。吃对她来说特别重要，大家一定要把她安抚好一定让她吃好，吃好了节目也就录好了。今天吃好了吗？吃好了。我有过一次跟乔恩，我们就是晚上喝东西聊天，然后后来又想喝的那个酒没有了，就生气了。他生气了。但是怎么样的生气？不是他不能够理解没有了这件事情。对啊，我觉得怎么可能没有？对，不是很难找的酒，不然他也不会生气。这不是生气，就只是想说为什么没有啊？我不是一个那么容易生气的人，我只是比较直接。某一些点会比较触犯到。我告诉你，他的点有多难。电器的说明书看不懂会生气。我会看很久这样子，然后放下来。可是我自己跟自己生气，就自己跟自己生气。对我这个我不会跟别人生气。女生的这个气点太奇怪了。但我觉得女孩子生气都一定有背后很有道理的道理，只是有时候别人 get 不到。很有可能不是这件事情，是别的事情。对，如果就这件事情跟他聊的话，他会非常觉得扫兴。首先第一点，他也知道这件事情没有什么好生气的，但是他生气这件事情是事实，所以他就会说你是最懂我、离我最近的人，你怎么会不知道我这件事情生气是因为那件事情引发的另外一个情绪？所以我不但是那个事情的气，我还气你居然不懂我，因为那件事情生气。哇，厉害！这个贯口厉害。说到精髓所以很多时候别问为什么，陪他
对哄他，哄他用别的事情对对去转移他的注意力，就没问题了。就无论如何就哄一下，说好了啦，也没什么嘛。你生气的时候真漂亮，哎，这句话对你有用吗？有用，如果你男朋友看这个节目，他会知道。对，他会知道。之前你在网络上澄清说你没怀孕的时候，你翻白眼，你知道吗？你自己。我知道，我疑似怀孕的视频上了热搜，我没有。在那个大理拍戏，我跟金瀚拍嘛，金瀚就说：“哎，你怀孕的视频啊，上抖音热搜哎。”我说我怀孕什么视频？我又没有怀孕。然后我就上去看，是因为我穿了一件鹅黄色的毛衣，看起来就是比较臃肿，因为那时候比较胖嘛。然后我走路又走很慢，很多人就在下面说：“哎，我当初走路也是这个样子的。”然后我就想说：“哎呀，我说怎么又来了？又翻一遍。然后我就想说，我先讲一讲吧，因为我现在有时间，我也没想，我就拿了那个自拍杆，也没准备，我就说刚才金瀚告诉我，话说我这个视频上了热搜，然后干嘛干嘛，我就说我真的没有，然后我就把我想要讲的讲完了，我说 OK 好，然后想一想，哎不对，再录第二条，我说是那件鹅黄衣惹的错。不要每一次女明星一谈恋爱就要被怀孕好吗？尊重一下女性，我就这样子。然后讲完之后，你知道我现在那个抖音有1亿多的那个点击，我心里想说，这种东西会有1亿多，我的妈呀！其实说实在，艺人虽然是一个娱乐大众的一个职业，可是有时候我真的觉得很多东西是不太需要去跟大家交代，因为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生活。所以那个时候比现在是胖的是吗？现在生完就瘦很多。对啊，月子做完了啦，月子做完了啦，唠了半天都没有用，最后就是生完了。真的有很多人他会只记得谣传的那个片段，他不会记得你澄清过什么。对，后来就看开了，因为我只要澄清过就好了。你们俩都瘦回来了是不是？我是一个地方之后，我觉得有时候去外面吃也不是太方便。所以你并没有什么性格上的改变，从原来比较孤僻这样观察别人，到现在你觉得其实是环境变了还是你变了？我觉得我变啦，年纪大了就会变。这个世界上就是见一面少一面。这么伤感吗？很伤感。真的，你自己想想看，比如说拍戏最有这种感觉了。像我这次就是请我上一次拍戏的那些剧组的导演啊、演员，然后来我家吃火锅，璀璨嘛，遇见璀璨的你。因为那时候拍戏，大家就会说，回北京的时候来我家聚餐啊，怎么样？都会这么说，都会这么说，但没有人真的约。对，因为拍戏的时候感情真的很好，很舍不得。可是结束之后，其实1个礼拜你就忘记对方了，因为你投入新的工作了。再跟他见面的时候，其实可能是有2年以后了。你可能没有办法见到这个人，那也有可能。因为我以前曾经就遇过一个拍戏的朋友，然后他前阵子走了，我就没有再见过他了。你就会那种感觉很深刻，所以我就会想说，那个我们的火锅局赶快举起来啊，来我家啊这样子。那我一个人很热络之后，就开始很多人会加入。就是说好啊，好啊，好啊，一定要有一个这样组局的。对，友谊这种东西就是要去维持它的，你永远都不主动。即使你们曾经再好，你们有一天都会没有话讲。你要去试着去关心对方的生活，试着让他来你的生活，看看你现在的样子，然后大家寒暄一下，这就很好了。而且有这么一次距离就会。不但没有疏远，反而又更比以前更近。对，这不叫维系感情，这已经可以说是经营感情。对，就经营，因为你真的不知道，明天跟意外哪一个先来。而且他交友是那种叫奇妙社交，比如他有一些合影啊，他跟有些朋友的那个交道，导演组去问他的工作人员，他们都说我们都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成为朋友。奇妙的朋友圈。对呀，比如说你跟杨紫是因为什么成为朋友？哎，我跟颖儿怎么认识啊？这么奇妙吗？自己都想不起来了。我跟颖儿好像应该是郭娜娜吧？娜娜，就是有一次我们是谢娜的秀，然后我就跟嘉玲姐啊那些，然后颖儿也有去，然后结束之后我也在，你也在，我也在啊，对，他也在。然后结束之后不知道谁说要吃火锅，然后我就过去就认识了颖儿。然后那时候我在北京的时候，颖儿就说我在那个马可家吃火锅，你要不要等一下过来一下？我说那我跟谁在这边，我一起过去吧。就一过去，马可就说我问一下杨紫在不在？他是我邻居。他说我在啊，然后就下来，就说怎么这么好揪啊？所有人都很被动，所有人都在家里。我觉得大部分人都在家里等。在家里等着
偷。这样很熟的吧？很熟的很熟，当然很熟。而且很多艺人都是住同一个小区，就很容易约，就哎你在干嘛？你在洗澡？你等下洗完澡过来吃东西吧。哦好，就约到了耶。对，他跟娜娜就特别好，跨年演唱会他们两个合唱。那个是我印象特别深，是一个很美的秀，而且他俩唱的还特别好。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明明那是很甜，然后有一点温暖的歌，但绝对不是悲伤的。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两个穿着很漂亮的礼服，然后从那个升降机升起来，然后两个人互相唱完之后，一对视要唱合唱的时候，他们俩就开始哭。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能 get 到那个点，我就觉得这也太好哭了。那仔细想想，有什么好哭的？就他们也没有在一起经历过什么患难或者怎么样。你现在回想起来，是不是很妙？那个眼泪很妙。我觉得是朋友的氛围已经到了那个时候，一回头看到他，你不用讲什么话，然后奇怪，好想哭哦，然后就哭了。然后对方也 get 到那个，但他们现在感情已经破裂了。